金秋10月，山河锦绣，华夏儿女豪情满怀，奋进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新时代。73载，春华秋实，齐鲁大地日新月异，阔步高质量发展新征程。这里传颂着5000多年的黄河故事，这里澎湃着改革创新的时代大潮，这里回荡着气壮山河的奋进赞歌。心之所系，念兹在兹。习近平总书记深情似海，厚望如山，擘画了山东高质量发展的美好蓝图。海潮激荡，大河奔涌，亿万齐鲁儿女齐心协力，奋勇争先，谱写了山东高质量发展走在前的华美乐章。从大而强、富而美、富民强省新跨越，到经济文化强省，再到新时代社会主义现代化强省，山东建设强省的目标一脉相承，矢志不移。农产品出口连续23年领跑全国，乡村振兴齐鲁样板的壮美画卷徐徐展开。自新经济占比达32%，制造业单项冠军企业数量全国居首，10强现代优势产业集群巨峦成峰，腾龙换鸟，凤凰涅槃，山东新旧动能转换强势突破，拥有全国1半的高层次海洋科技人才，海洋经济总量稳居全国第2。10年来，山东沿着习近平总书记指引的方向，陆海统筹，向海图强。从大国重器到衣食住行，从山东手造到消费终端，好客山东，好品山东，正成为高质量发展的亮丽名片。高速铁路、高速公路通车里程位居全国前列，沿海港口货物吞吐量全国第1，现代化机场群建设提速推进，山东基础设施跨越提升。自贸试验区、上合示范区等国家级高水平对外开放平台落户山东。RCEP 在山东试点示范，跨国公司领导人青岛峰会、国际青年交流大会、尼山世界文明论坛等一系列重大对外交往活动精彩纷呈，成果斐然。齐鲁大地开放之势风鹏正举，正在高水平对外开放中与世界携手共赢。今天的山东，民生暖心，人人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今天的山东，天蓝地绿水清，生态优美的齐鲁画卷不断铺展。今天的山东，和谐稳定，奏响平安山东、法治山东建设新乐章。历史的画卷在砥砺前行中铺展，时代的华章在接续奋斗中书写。今天的山东，绿色低碳高质量发展先行区获批建设，黄河流域生态保护和高质量发展，新旧动能转换起步区等重大战略交汇叠加，
处处涌动着发展新动能。黄河安澜，天下大壤；河清海晏，物阜民丰。这里是孕育梦想的沃野，是科技创新的高地，是创业创富的热土，是幸福宜居的家园。伴随着共和国73载光辉历程，山东正在敞开胸怀，拥抱世界，以更加开放包容的胸襟，更加互利融通的合作，赢得更高质量的发展，开创更加美好的未来，以更加优异的成绩喜迎党的20大，胜利召开。